强哥的测温手柄还没漂流到你这来，那我今天就教大家用1块8毛7来自己做一个测温手柄。这就是所有需要的材料：一个数铅温度计，1块8毛7不骗你，一个油的手柄，一会把这个传感器从这塞进来，一把扳手，用来卸下导流嘴。如果你实在卸不下来，那就把传感器放这里也行，可能效果会差点。接下来要做的就是把这个探头塞进来并固定。问题来了，怎么固定？问老婆要1张卸妆棉或者一次性洗脸巾。没老婆，没老婆那你就准备张湿巾，折好，卷卷，不能卷太硬，因为还是要让它透水下去。好多余的剪掉。塞好。就这样吧。屏幕想办法固定下。来烧面胶。小牧童儿我只见他头戴着斗笠，身配着蓑衣，下穿水裤，那么足下蹬着草筛，万花藤边倒骑着牛背，口哼短笛吹得是。这样才像回事。搞定，走，去测试。先卡上来，刚开机。A few minutes later， 放水了。据传说，那愚公他的家在从前就住在咱们现在的敬老院，他的家门南面一座是王屋。
好吉利的数字。完了。我这里还有一个，贴在冲堵头附近，做热机参考。好了，这就是咱们的1块8毛7测温手柄。感谢观看。每天下蹦克蹦克。总觉得不放